大家好，我是小北。刚才顺丰打电话说有个快递到镇上了，让我去取一下。顺丰快递的话，应该是九妹姐给我寄的特产，走，我们去拿一下，看寄了什么东西。走走，就不去了啊，你看门哦。过来，走走。好冷，我顺便来寄个快递。这是有拍照片。哦，这两件是吗？嗯。嗯，好的好的。这个蛮可能是水果呀。应该是水果。嗯，对。大果。啊。寄快告的是哪个嘞？快的吧。快的35块钱。1.7公斤，35块钱啊。对。快递费好贵啊！这上面写的是沃柑大果，应该九妹姐寄的沃柑。我们拆开给这个姐姐拿两个吃。哎，真的是沃柑！来，姐姐你尝一下广西的沃柑，你尝一下。不用这么多，我很好吃的，尝一个就可以了。哎。很好吃的，估计你今天一天就可以吃完，真的很甜。我看一下这些香，也是沃柑，寄了九妹姐给我寄了2箱沃柑。那好，我们现在拿回家里面去。好，谢谢了。我先到家了，刚才还有一个邮政快递，我去拿了，我以为是其他什么东西，原来也是我们九妹姐送的。我还没有打开，我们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太客气了，寄这么大3件。哎呀，我骑摩托车冻的手都冻麻了。这应该是九妹姐店铺里面的那个蛋黄酥。是的是的，还有很好看的包装袋，看蛋黄酥上面这个图像，这是九妹姐吗？不过她这个帽子好像是九妹姐哦，是九妹姐那顶帽子哦。来，我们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包装袋。哦，是这样一盒一盒装起来的，看这个包装设计的还蛮好看的。这是沃柑，大家看，九妹姐姐这沃柑好大一个，也很新鲜，闻起来。非常感谢九妹姐跟九哥给小北寄过来的礼物，去他们家吃了他们家2条鱼、2只鸡，又收到这么多的礼物，非常感谢，谢谢九哥九妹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啦。喜欢小北的视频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，拜了个拜。